哎，这位是？是我老公。老婆出差，千里追击。我刚好有空过来。好好好。哎，来来来，把伞拿去啊。不用了，就两步路，我们跑过去。走吧。好好好好走了。 哎呀，年轻人就是浪漫啊！小人，两位就不打扰了。嗯。 他知道你回来了。嗯。告诉他都不告诉。难怪他知道，箱子都送过来了。你刚刚在外面跟老板介绍我是什么？啊？忘了，我有说什么吗？ 你在研究什么啊？温度啊，我怕太冷了，把你冻感冒。 想起你名字的时候，终于再次盛开了，宛如灵魂的花朵，陪着我。 想有你的世界，余生续写的诗，每一笔都是你的名字。再重来一次，也会记得爱你这件事。如果说几百个世纪书写。 yeah 虽然把温都跳那么高，一会儿会出汗。